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文。我们家这个粥已经买了10多天了，这个前段时间还好呢，大概是这2天天气有点天气暖和了，倒还生病。这几个粥都有点咳嗽。前几天有个小粥拉肚子，我喂了也不拉，大概是今天感觉这2个粥有点咳嗽，好像是感冒了。所以这个养粥最害怕的就是粥生病了。跟我们一起买粥的，人家有一个是他们家的小粥是拉肚子，有一个讲说是拉肚子拉了直接不起来不吃屎了，可能是怪天气太冷了，所以这个粥有点不适应才买来。然后我们这个地方也比较冷嘛，可能在养的时候是有气囊的手的呀，有东西保暖嘛，所以来到这边买回来就不太适应。怪了，这两天应该还没得前几天，冷嘛，但是倒还粥还会有点感冒。这是到底是要喂什么药也认不得。走开！你不说。所以是，不光养什么都很难，感觉。前一年我们也是养了一个粥，然后那个粥也是生病嘛，然后请人来打针。当时才把针打下去，那个粥就一下子就变，我看了一下子就全身就变得多白的，一下子就睡下去了，只有出力气没得进力气。我们当时想的肯定是这个粥肯定完了。结果没有想到，过了一下子，然后就站起来了。我估计可能是受益针水下多了，闹钟啊，是针水闹钟。后边那个粥慢慢的也就好过来了，之后也顺的就一直养到过年把它宰掉嘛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先拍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。